酒，从它涌出地平线开始，便和中华民族分不开了。对中国传统文化来说，少不了酒。酒文化与作为生命科学的中医文化密不可分，是整个中国文化不可缺少的重要组成部分。有学者指出，纵观中国文学史，醒目地流淌着两种液体，一是酒，一是泪。我们要说的是，酒和泪之下是一股涌动的生命潜流，这股潜流是酒的魂魄，令酒气浓烈，浸透中华民族的骨髓，芳香四溢，光艳万丈，释放出强烈的生命意识。喜是酒，悲是酒，相逢是酒，别离是酒，豪壮是酒，忧郁还是酒。酒是一条湍急的大河，汪洋自恣，浩浩荡荡。黄帝内经素问汤液老理论有一段对话。黄帝问，怎样以五谷来制作汤液和老理酒呢？岐伯回答，必须用稻米来酿制，以稻杆做燃料。酒大概是我国先民最早发明的饮料，开始只是帝王贵族的珍贵饮料，供宗庙祭祀和王公大臣享用。不久在民间广为酿造，卖酒的酒家也应运而生。关于酒，古籍有大量的记述，诗经有30篇提到酒，约占全诗的10分之1。论语有沽酒之事，韩非子有苟蒙酒酸的故事，楚辞中有交酒、贵酒等名。中国古代文人与酒结下了不解之缘，饮酒送酒之文浩如烟海。到了唐代，酒诗多得难以计算，涉及酒的有1000多首，仅唐诗300首中饮酒的诗就有48首之多。我们看到，酒不仅与中国文人，而且与我们整个百姓大众连结在一起，难以分离。广西金秀县的一座大山里，有一个古老的瑶族村落，叫孟村屯。村庄背靠着青山，常年绿荫掩映。大概是由于空气清新和泉水干裂的缘故，这个小小的仅40户人家的村庄多长寿之人，80岁以上的老人有10几位，而这位老人已超过100岁。刘乃满老人生于光绪25年，今年整整103岁了。老人平时爱喝酒，这是姚家自酿的补酒。据说
适量的喝此酒对人身体大有裨益。村里人介绍，姚家的长寿老人几乎个个爱喝酒，但不会嗜酒如命。今天村里很热闹，全村的男女老少都聚集到村后的山坡上，支起桌子，摆上酒菜，准备为刘乃满老人103岁寿辰祝寿。本地的姚家酒厂也送来了姚家酒助兴，山村欢乐起来。按姚家风俗，先举行仪式，刘乃满老人向天地以及祖先敬香，祝愿姚家太平昌盛。接着酒宴开始了，美丽的姚家姑娘轮番向刘乃满老人敬酒，老人十分爽快，来者不拒。我们由衷地赞叹老人的海量。姑娘小伙子们跳起了姚家舞蹈，美妙的舞姿，艳丽的服装，被衬翠绿的裙衫，令我们一时陷入了幻觉之中。是画，是景，是人间，是仙境，还是悠远的天人合一的颂歌？关于酒的起源，古籍主要有两种说法。一说是夏禹时代的夷狄发明了酿酒，吕氏春秋云夷狄作酒，战国策的观点与之相同，曰夷狄作酒而美。另一种说法则认为酿酒始于夏代的杜康。说文解字解释酒字的条目中有杜康作蜀酒，世本也有同样的说法。似乎杜康本人并没有卓异扬名，而真正使杜康闻名天下的还多亏了曹操那首沉雄苍凉的著名诗篇《短歌行》。对酒当歌，人生几何，譬如朝露，去日苦多。慨当以慷，忧思难忘。何以解忧，唯有杜康。相传4000多年前，河南汝阳县城北25公里处有一条小河，河边有一棵空洞的桑树，人称空桑涧。杜康的家就在空桑树附近，他把每天吃不完的饭倒进桑树的空洞里，日久天长，剩饭发酵，飘出浓郁的香味儿。杜康由此受到启发，造出了美酒，从此便以酿酒为业。周平王东迁洛阳后，因为半壁江山被犬戎侵占而郁闷成疾，杜康献上美酒，平王饮后病愈，便封杜康为酒仙，封杜康所居住的村庄为杜康仙庄。那么酒到底起源于什么年代呢？我们国家在世界上是酿酒最早的国家，现在算起来已经5000年的历史。
在这五千年中啊，这个九夷之水把这历史的脚步前进，其兴也有酒，其败也有酒。所以酒在和人民生活，它不是主食，但是和人民生活却有密切的关系，也脱离不开了。那么酒是怎么来临？事实上说的酒不是某一个人发明的，酒是在漫长的历史逐渐演变的。金戈之美始于来世，来世这个东西是个什么东西呢？来世就是农业的镐头耙子什么啊，就是说要是用普通话来说，就是你很好的酒其来源呢是来自于农业，农业上必须有剩余，剩余的先填饱肚子以后，剩余的粮食那就开始做酒。茨山文化时期距今近8000年，有发达的农业经济。在遗址中发现的粮食堆积为100立方米，折合重量为50000公斤，还发现了一些形制类似于后世酒器的陶器。有学者认为，茨山文化时期谷物酿酒的可能性很大。在7000年前的河姆渡遗址中发现了长江流域最早种植的仙稻，同时该遗址中还出土了不少酒具，有温酒的陶龟、斟酒的陶盒和饮酒的陶杯。有专家根据鉴定结果推论，我国用谷物酿酒的历史至少可推至7000年前。在山东莒县羚羊河大汶口文化墓葬中发现了大量的5000年前的酒器，尤其引人注目的是一套组合酒器，包括酿造发酵所用的大陶樽、蜜酒所用的漏缸、铸酒所用的陶瓮、用于煮熟物料所用的炊具陶鼎。这是最近在山东一个墓前的时候发现最早的酒器，现在其他地方还没有地方可以做。各种类型的饮酒器具有100多件。考古人员分析，墓主生前可能是一位职业酿酒者。在发掘到的陶缸壁上还发现刻有一幅图，据分析是绿酒图。距今5000多年前的龙山文化遗址中发现了尊、小壶、高脚杯等陶器，专家断定是专门用于酿酒和饮酒的器具。国内学者普遍认为，龙山文化时期酿酒是较为发达的行业。当时的一种是药水杯、酒杯也可以。哦，它一种这个叫铜勺，它的形状呢就是这样，这一个形状。嗯。哎，就这个形状。这个小杯，哎，这是一个酒杯。这是一个酒杯。哎，这是一个酒杯。这种酒杯呢，上面是一个小一个很浅的地方，它底下有个小柄。啊，那很接近现在的，很接近现在。嗯，这地方酒具很多，当时的酒文化非常发达。哦，各种各样的酒杯，各种形状非常漂亮。有的镂孔，有的高顶，有的像喇叭口做的。四川广汉三星堆遗址，距今4800年至2800年左右，出土了大量的陶和青铜器酒具，其器型有杯、箍、壶等，其形状之大也为目前文物所少见。河北藁城台西遗址出土了3000多年前的酿酒酵母，令人惊奇的是酵母出土时还有发酵作用。酒的做法，对，这个做法，你看这压成浆才会出的。
这回头这个这是回头，再回头啊，你看这个这个小孔了嘞，嗯，这个怎么这上头又一层，是吧？这又一层回头，这是被烧着了，你看，这是回头烧，这都烧的烧的什么砖块？这都上头是作坊，地也是烧火的一种，它的电多火的都火了，怎么净火呀？上头也是。泸州地处四川盆地的南面，长江沱江两江环绕古城，山翠水碧，物产丰饶。中国第一窖的浓浓酒香就是从这座历史悠久的城市中飘散出来。据专家介绍，泸州的酿酒史至少可以追溯到秦汉时代，到宋代已达兴盛，而至今仍在使用的窖池也有400多年的岁月。清代诗人张问陶有诗云：“城下人家水上城，酒楼红处忆江明。衔杯却爱泸州好，十指寒香几客城。”我们来到泸州老窖股份有限公司采访时，正好是国窖酒开窖的日子。开窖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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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三三三三。是这个窖址是建造于明代万历年间，即公元1573年，是我们中国酿酒史上建造的最早、保存的最好、延续使用时间最长的一个酿酒窖址。它已经连续使用了429年。我们就是泥窖发酵，泥窖发酵呢被称为这个中国的第五大发明。然后我们的第一个过程就是把这个酿酒的窖池打开，然后就是这个起窖，就把这里边窖池里边发酵的糟胚挖取出来，堆积在我们这个酿酒的这个叫做酿坛，然后再经过投入新的粮食，进行这个这个翻拌，把粮食和这个发酵的糟胚翻拌这个均匀。这里的每一道工序都十分重要，翻拌也是如此。放桶盖打开了，准备上色。